开修理厂到底赚不赚钱？我后面这个修理厂要转让了，我要去看一下。老板，你这里要转让吗？对啊，我现在是要去外地了，这里要转出去了。那你这里转让费要多少呀？那我们去里面坐一下，谈一下好吧？好，老板，你这里为什么要转让？是因为不赚钱了吗？那倒不是，就是说以前上班的时候啊，想着自己开店，但是吧，发现自己开店后也没那么简单。我现在也是跟你以前一样，也是想开店。你感觉我开玩笑吧，你一个女的。我真的会修车。那我那边有个车空调不良，你能看一下吗？这个车就是不踩油门，空调不制冷。那我看一下福利养够不够？有8个压力，的确是热风。现在有点凉快了，这个压力正常的，给他把冷媒换掉试一下。这个没有漏气，直接抽真空就可以了。抽20分钟吧，抽不出空气就可以了。第一瓶先加进去再发动，发动之后把 AC 打开，空调到最大，调到最冷，还是一样的不制冷。空调不正常工作的，正常加了2瓶氟利亚，压力应该在5个以内。空调在工作的时候有6个肯定是不正常的。空调关掉，打开，关掉，打开，踩油门。这个车是空调泵坏了，因为开空调关空调压力没什么变化。这个的确是空调泵坏了。老板，你觉得我修车的技术怎么样？你修车多久了？修车有1年多了。才1年多就想自己开店，肯定不行啊。老板，你这里1年房租多少钱啊5万啊。那你这里转让费是打算要多少啊1.5万，包括那个取尘机、空压机，然后还有这个空调，还有补胎的解码仪。我的意思是你这个店我非常想转下来，但是我知道我自己的技术不到家，还有金钱不到位，所以我想找我的师傅来合伙，你能给我一点时间，我回去跟他商量一下吗？这个可以的，没事，我等你。这个是补胎的，这个是接机油的，这个是做动平衡的，这个举升机也不错。老板，记得给我留着，不要转给别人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后面这个修理厂要转让，我带我师傅他们来看一下。这么多东西，转让费才1.5万吗？老板，我又来了。我现在没有时间，这个车进水了。要不我们来给你修吧，你和我师傅去谈一下。那你来吧，把座椅拆掉晒一下就好了。我跟我们一起给他把座椅拆掉吧。这下面应该都是水，工具还挺多的。穷极一生浮沉，你说笨不笨？我们放上过海洋，流离半生在路上。放到这里给它塞一下。今天太阳真大。小兰，你真的要把这个店转下来吗？突然发现你还是挺有钱的。这个店2个人合伙的话，也就一个人2万多块钱。那也差不多是你1年的工资呀。一生浮沉，你说笨不笨？我们翻山过海洋，流离半生在路上。师傅他们在里面谈了这么久，应该是打算转了。可以拿掉了。好多水啊，还在滴水，给它拉过来晒晒太阳。哇，这个好重啊，全是水，这个水都发臭了。这个车等晒干就可以了，去看看师傅他们谈的怎么样了。怎么样，可以吧？可以了，你来签个字吧。猴哥，这个车来补一下轮胎，这是第1单，一定要给它补好。小兰师傅，我不会补轮胎，
那你把轮胎拆下来，我教你。第一步先打气，第二步喷水，看一下哪里漏。这里漏，这里漏。扎了一颗自贡螺丝，画个圈圈做个记号，然后再把气门芯扭掉，然后把轮胎拿过来，用这个东西把轮胎卡住，然后这里有3个脚踩的，这个是转的，这个是张紧的，中间一个是扒轮胎的，先用手扶住这个，然后踩中间这个，压完之后反个面再压，然后把轮胎放下来，然后把轮胎装紧，动不了就行了，然后把这个按下来，把它锁死，然后把轮胎一圈刷上肥皂水，然后踩这个转圈，第一层就起来了。就是这个地方被扎破了，把扎破这里表面打磨一下，然后刷上胶水，然后把这个狗皮垫给它贴上去。这样一个轮胎就算补好了。猴哥，你学会了吗？让我来试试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你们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林一，你看一下这个车撞得好严重，和我们的这款车一模一样。他该不会是要我们的拆车件吧？这个车撞成这样，你们估计我今天能赚多少？撞成这个鬼样子，机盖肯定是要的，机盖就收他180吧，保险杠50，大灯他不要，防撞梁80，水箱150。这个脚也要吗？这个叶子板要不要？这个支架就收他80，2个吧。它原来是铁钢圈，撞坏了一个，为了匹配，所以现在要换4个铝合金钢圈，4个钢圈就收它300吧。然后把叶子板拆下来，2个叶子板200块。什么？你还要元宝梁？安全气囊也要？今天估计要拆1天了。拆元宝梁比较麻烦，要把这个发动机拆掉，把方向盘打死，这样拆球头就比较方便了。然后把羊角也要拆下来，这个羊角卖给他50块钱。然后把发动机拆掉，这样拆起来还是挺快的。用千斤顶把发动机顶住。现在把机脚拆掉就可以抬发动机了。猴哥，快来帮忙抬发动机。拆吧。现在猴哥拆的这个就是元宝梁。元宝梁就收他300吧，安全气囊200一个，一共400。安全气囊已经拆下来了，现在等货拉拉，马上到了。拉到那台州大概多少钱？这65不70块6毛啊，加80哦，费用贵了。人家都过来了，而且这个价格的话，邮费贴100给他好了，让他回去吧，就这样。师傅，邮费给你100块钱可以吧？买家觉得运费太贵了，又重新交了一个拼货的，一个机盖、保险杠、2个叶子板、水箱，这个是半轴，这个元宝梁。师傅，那就麻烦你给他送到了，开车慢点。好，拜拜。今天这个车还不错，你们猜一下我今天赚多少？好啦，今天就到这里，你们也有喜欢修车的可以关注我。